来看看盗版柠檬番茄。就在上次，奥特不是试毒了这个芒果小姐，结果我在评论区又发现了这两张图片。柠檬小姐怎么跑到番茄先生这里了？哎，这让番茄先生该去哪里？一顿不吃心事的。哎，不是，这又是啥地方？这是我家，我是南瓜先生。好家伙，这绝对是我见过最离谱的盗版柠檬番茄。哎，你妈不但抄柠檬小姐和番茄先生，甚至连这个小游戏愤怒的南瓜，它也能完美结合。哎呦！那么话不多说，小战一点，咱们直接试毒。好的，先来看第一款，名字直接叫脑洞解谜王者。我你妈打开游戏一看，奥特，我想喝水。好家伙，这波柠檬老师直接化身为饭桶柠檬。我想吃草莓。然后这只柠檬小姐就一直在不停的吃。当我满足她最后一个需求的时候，我你妈万万没想到，她居然进化成了。这是。植物大战教室里的坚果啊，对对对，我真服了，合着你是三款游戏一块抄啊。然后这个连话都说不清楚的恶魔柠檬就又要吃东西。我相信这瓶绿色毒药大家肯定不陌生，当初巴勃罗吃了直接倒地不省人事， Q 吃了更是原地爆炸。那我倒要看看柠檬小姐喝下毒药之后会好吃还想吃。我服了，看来毒药对恶魔柠檬没有一点作用，就当我连续喂了好多次之后。我服了，吃掉自己之后咱们就赢得了比赛。那么试毒完这一款，咱们再来看看盗版番茄先生。光是看这个图标我就觉得它一定不简单，结果进入游戏之后我就发现这和另一款游戏愤怒的南瓜简直一模一样。 No, I don't want that shit。哎，我里妈谁能相信这是两款游戏？这些盗版游戏的作者就在这里无限套啊！柠檬小姐抄番茄先生，不仅化身吃货柠檬，还要究极进化成坚果恶魔，最后还得把自己给吃了。那这个番茄先生呢，更加离谱。哎，你妈直接把人物换成番茄，就变成新游戏啦！好的，如果你有想让我试毒的游戏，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我是奥特说游，下期见。